弟弟，眼镜坏掉了哦，你过年就没办法戴眼镜了，知道吗？知道，可是我跟姐姐都没有戴眼镜，对啊，可是你没有戴眼镜，看得清楚吗？看不清楚。你看不清楚哦，是不是有戴眼镜你就看得清楚了？那你要哪谢，这你谢谢眼镜，你跟眼镜说谢谢你让我看得清楚。眼镜姐姐，你让我看清楚。你坏掉了，我很难过。你跟他说你坏掉很难过，我过年后会帮你修理好，好不好？你跟他说一你坏下。掉了，很难过。我过年的时候会帮你修理。谢谢你。你跟他说谢谢。谢谢，新年快乐。新年快乐。对，这是以后你如果说你眼镜修理好，或者是你换新眼镜，你一定要好好爱惜哦，不要再弄坏了，好不好？不然的话你就看不清楚啦，好不好？你在阿豆家的时候，不要弄坏我的眼镜，也不要拔下来我的眼镜哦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，那你自己要保管好哦，好不好？好。可是我在学校也有带这个。对啊。